大家好，我是略略。家里的食品收纳柜、冰箱总是凌乱不堪，无法见人吗？或是稍微整理一下就可以看到很多过期食品吗？食物不只是用来填饱肚子的东西，更可以显示出一个人的生活状态。整理家里保存的食品不仅是扫除的一部分，还可以观察出自己对生活的期望与价值观。冰箱整理术，提高冰箱的新陈代谢。根据食物的有效期限排列，可以把冰箱隔板作为分类依据，把3天内必须吃完的食物放在最容易拿取的第1层，1个月内必须吃完的放在第2层，1个月以上的放在第3层，以此类推，减少冰箱里放到忘记、放到过期的食品，让冰箱内的食物保持时常替换流动。依照红、紫、黄、绿、白、黑6色摆蔬果分类保存，把蔬菜水果照颜色分类收纳，不仅看起来漂亮整齐，还可以顺便确认每天蔬果摄取是否均衡。另外，叶菜类、小黄瓜或萝卜等长性蔬菜可以站立放置，以免被其他蔬菜埋住而放到过期。食品收纳柜整理术：1、分门别类。常温保存的食品可以依照面条、谷类、调理包、罐头、茶包、咖啡等不同的透明篮子收纳后再放进柜子。总之，确保所有食物都可以一眼被看见，是避免放到过期的最大重点。如果是比较潮湿的季节，更要特别注意收纳柜的温度与湿度。制定属于自己的食品购买原则。超市的促销总是让人难以抵挡，但购买前务必思考一下自己在期限之前是否有办法吃完。如果是存粮，也最好不要因为便宜就囤积太多在家里。确实掌握家里存粮的数量，不仅为钱包着想，也是爱护地球环境的做法。全部整理完之后，还可以试着问问自己以下的问题，检视自己的购物习惯，不再重蹈覆辙。哪些食品使用率高、回购率高？会不断想回购的食品肯定有其理由，可能是价格合理和自己胃口等。一旦确定了自己的喜好，也可以避免日后不必要的购买。不小心放到忘记或过期的食品有哪些？一般人常因为促销、朋友推荐而买了符合自己胃口的食物，或冲动买下美容保健食品，最后却3分钟热度，这些都是造成家里冰箱柜子总是爆满的